第十五章白千层啊，白千层是在我们大虎山下的中心新村，从北到南散布村内各街道啊，更让人感受到花园城市的一个美称啊。果然名不虚传，在我们的光荣东路一街的白千层啊，挺枝交棵哈，苍翠编织的一个圆穹啊，绿荫几乎遮天啊，真的美丽极了。